那幅是什么画？我怎么没见过？那个徐有道是他的师兄，也就是说他是师弟。师弟做了代斋主，这南风斋的关系似乎很微妙啊。也不知道从他们的画里面能不能看出什么蹊跷来。苏九儿，你们前祖有一个词语叫色令智昏，你知道是什么意思吗？知道知道，意思就是说韩殿下和大将军昨天逛完灯会之后就变得很不对劲。你不想活了？不敢。只是殿下，我最近都没有踩到你的底线，你为什么还要对我阴阳怪气的？谁说你没有踩到我的底线的？我还有第二条，与我共事者势必专心。我哪里有不专心啊？你明面上是在查案，看见美色就沉迷，你这叫专心吗？赶快把那个拖油瓶给我支走，去找犯人。回殿下，第一，我满脑子都是案子，一个美色都没有。第二，你刚才不也说了吗？如果没有王爷的话，我们这个案子很难办成。笑话，不带他，我还办不了案子了。不是办不了，是会走很多冤枉路。赏话不浪费时间吗？哎呀，殿下，你仔细想一想，如果说这个地方真的有古怪的话，我们不应该在他们不知情的时候趁机摸一把吗？怎么摸？此画名仙鹤图。哦，你看我给你摸，我现在呢就给你展示一下我们督察委的套画办案基本功。